好，今天是6月21号，礼拜二，欢迎收看股市将军。台北股市今天上涨361点，361。可是昨天呢，投资朋友昨天跌到收盘是最低的位置，跌了将近快300点嘛，对不对？来看台北股市，这今天走势哈，涨361。昨天还非常恐慌，投资朋友昨天是非常恐慌，投资朋友看什么？看融资就知道了。台北股市今天可以反弹361点，先前我都有跟投资们提过，止跌有一个很重要的关键的因素，就是融资余额。昨天一天哦，一天减了89亿，将近一天减了90亿，这4天减了将近200亿。我们回过头去看前面的哈，先前的哈，来，好像每一次都是用那种急杀的过程当中，急杀，有没有？急杀才会有出现落底，就是要砍了，砍到受不了的时候，投资朋友，那我希望今天融资还是继续的减了，因为这是一个很好的开始，非常好啊。为什么？受不了啦，到昨天已经跌了3252点了，投资朋友看融资你就知道了，真的受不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为什么每一次在受不了的时候，台北股市就要大涨了？没有为什么、啊、这没有为什么，这真的没有为什么，投资朋友，这跟今天我们来看一下新台币的汇率有什么变动，没什么变动啊，新台币的汇率没有什么变动啊。那台北股市为什么今天会上涨361点？没有为什么，融资适当性的减肥。那尤其这四天减了将近200亿，那这个就是好事哦，好事。当然了，来台北股市我讲很多次了哈，我常在讲，就是说不要看指数操作了，不要看指数啊，这个叫指数啊，放大一下。我们看近期哈，这近期的台北股市的走势，你看这种走势真的不晓得讲什么，真是越看越难过啊，对不对？什么都跌啊，通通都跌啊，但你只要选对标的啊，你不会那么难过嘛。你再看一次啊，这是台北股市。那你选对标的，选到对的股票。东洋今天又创新高了，又创新高了。2206，三洋又创新高了，又创新高了，投资朋友，又创新高了。上礼拜讲这你还有印象吗？你可能忘记了吧？自强兄，快要创新高了。快要创新高了，包括昨天跟你讲的6226光鼎，他今天也是创新高。你不要小看这种股票，这种股票你们绝对搞不懂它在涨什么的啦。不然我问你们一个问题哦，为什么成交量将近有4万张，都是散户买的吗？4万张哎，投资朋友，这不是3000多张，是快4万张哎，投资朋友，当然，趁军的大将今天又涨停板了，没乱盖吧？随便做都赢你啊！今天9784张还不错，那我建议你不要杀的哦，建议你不要杀，看一次台北股市的走势，我建议你不要杀的。建议你不要杀的哦，这台北股市嘛，对不对？这台北股市啊，那我叫你不要杀的猩猩猴子，你会谢我吗？不会啦，老师不谢啊。3189，不要杀，哎，奇怪，他们都会听话，是不是？叫他。
叫它好像 不难跌，它就真的不会跌。南电，你有没有杀？我不知道啊。你有看我节目，你不会乱杀啦。你有看我节目，最起码你有尊严，你不会乱杀，你不会乱杀啦。你怎么乱杀？乱杀代表你没有看我节目啊。你会在低档去杀股票、喔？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在低档去杀股票。那高档区你爱的要死，那你低档区在杀股票，那不就卖得很没有尊严？最起码两条线嘛，给你做参考。黄色这条是月线，它会慢慢往下走嘛，对不对？它会慢慢往下走，那它就去收敛了、啊。那如果站稳月线，就有机会再挑战这条季线，季线是慢慢会往下走，两条会慢慢往下走，对不对？那什么时候站稳季线啊？站稳月线就挑战季线，信不信随便你啦，信不信随便你啦。这稳茂啊，当时候的稳茂啊，这边同时这边还没有出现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两条先是往下走啊，对不对？那当什么时候它站稳月线，挑战季线啊，3532。这种位置你看的都很不舒服啊，当然不舒服啊，因为当时线在这边啊，这两条线啊，往下走，站稳月线，挑战季线，所以我才跟你讲说，近期你有这个你不用再杀了啦，你有汉逊你在杀什么？我这不懂哎，杀什么？老师，比特币大跌啊，老师听说比特币会跌到10000。6万7万的比特币，你看100000，连那个谁，人家也看100000哎，那个九妹你们知道吗？九妹最近不是有 PO 了他自己的一铺那个他自己挖矿的九妹你们知道吗？九妹不知道，应该知道吧？不会不知道，九妹也在挖矿啊，他自己讲的，他当时他拥有的以这个比特币、以太币，他都没有卖哎，他当时也是看好。会到10万，但是他没有卖，他现在是惨赔。那因为他最近他 PO 的那个影片，你们有空自己去看一下他的看法。那我不是说他的看法是正确的，我只是说从7万当时的比特币，大家看10万，那只要跌了跌到剩2万，你们就看10000。股票人家那你干脆跟我讲，台积电会跌回到原点就好了，是这样子的、喔。老师现在这个听说2023。产能过剩嘛，这不是我讲的、哦、这是最新的报告出来啊，最新的报告出来，2023就是明年，明年听说产能会过剩，但是董事长呢刘德英讲什么成长30%，那你要听谁的我不知道，那我只要跟你表达就是说股票市场就是什么位阶啦，重点就一句话叫位阶，你买在位阶，你就算买到这种很奇怪的位置，有没有？它突然在跌，你只要撑得住的，好，比方说你是限股，你撑得住的，你是这边买的或这边买的，哎，这是10倍的，哎，10倍的空间，哎，老大，这25块，哎，啊，你说你50块买的啊，不小心跌下去，但是25涨到200，将近250哦，这将近250哦。那你买在这种位阶或买在这种位阶，就是位阶的问题嘛。那除非你买到这种就是刚起跌的，那算你倒霉，对不对？最起码好像感觉每一次都是大跌一段，大跌一段，你自己看嘛，这也不是我乱讲的、啊。它每一次大跌，它大跌都是最惨哦，最惨哦，最惨的利空，最惨的利空，有空自己去看一下啊。现在这不是利空吗？利空啊，投资朋友。老师趋势向下你看不懂、喔、那这边你解释给我听嘛，这边不是产能过剩，这边不是产能过剩，不然这边什么供不应求、喔、是供不应求吗？供不应求股价会这样跌吗？不会嘛。所以你们要去了解，就是说股价到相对的一个程度，那你该忍你就要忍住，这也是啊，这也是 难道 他们不是全部存，他们不是全部存挖矿的呢？亲爱的，他们不是 全部存在挖矿的呢？那电竞那一块呢？投资朋友，
你们现在就看比特币、以太币，看他们跌，然后其他电竞你就不用看了，是这样子吗？所以每一次在相对的低档区，那你就要去冷静思考，低档区你是要杀吗？你杀了之后它涨了什么？投资朋友，涨了 1.5 倍啊，涨了快2倍啊。那我们不是说这边就要看2倍，没这回事，不可能啊。你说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一样吗？哦，这边又要开始啊，又开始上来了，不可能啊。但是它只要站稳月线挑战季线，这一段就赚翻了。我跟你讲，光这一段你就赚翻了，光这一段啊，文茂不是一样，你就是一段你就赚翻了，投资朋友。你这样买个十张你就赚50万了，投资朋友，随便嘛，就买个十张，你随便就赚个60-70万，时间也不是长长久久，就买下去，时间到你就先跑一趟。那你要杀的什么？杀的有尊严啊！你不是在这种地方杀，你要杀最起码等到什么？弹一下嘛，弹一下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弹一下？那偏偏呢，这种低档区的，你们那边乱杀，像我相信应该昨天有人砍到最低的吧？猩猩猴子的，猩猩猴子老师都不见了，猩猩猴子老师都不见了呢，奇怪，当初讲南电上1000的嘞，我这边有听到人讲说上1000呢，怎么我没有骗你？600多人讲1000呢，说看上看1000，好，投资朋友，所以你们要变聪明一点，如果你看了节目，有人跟你讲什么目标，上看多少，而且那个距离拉的都非常远，那你要特别小心。此地无银三百两啊，真的啦。这么好赚，他还会拿那个扩音器，那么会到1000，然后跟你讲会到1000。真的会到1000，一定是偷偷做啦。偷偷做，我就自己买，我干嘛让你参与？你听得懂吗？所以你们不要太兴奋，不要每次看到什么目标价，当时外资不是调升台积电，看到哪边？看到900多块，我的妈呀！那你们为什么都买到600多块？那偏偏外资讲，900。讲完之后开始一直卖，你自己看啦，看一下电脑，不是我乱讲的，你自己看啦。他们说看900，对不对？我让你看他们在干什么事情。讲啊，很会讲啦，投资朋友，共情熬共啦。看900嘞，开始卖，卖很爽，因为你们一直买嘛，他就一直卖啊，很爽，超爽的，动不动就来发个报告，有没有？上看多少，上看多少。对不对？今天才多少？505啊！好，投资朋友，不要被骗了，不要被骗，真的来市场不要被骗，你要减少犯错。我给你三个准则，你一定要记下来。来到市场，第一个你要有纪律，你不管跟谁做。你不管跟神仙做，或 跟什么做，你老师多神都一样啊，你跟我做也一样啊。我再神，你都要有纪律，你懂吗？你要有纪律，你要有纪律。第一个你要有纪律，第二个减少犯错。减少犯错是我刚刚所跟你讲的，你不要看到什么扣讯，林老师的扣讯，或者是外面的什么什么什么外资报告，上看多少，小心。通常主差哦，差利我就不讲，不因为法规有规定，不能讲那两个字。通常主差跟差利，他为了要出货，他会喊一个目标，喊到吓死人的目标。你刚能认同我的想法吗？如果股票真的可以这么好，比方说现在300，然后看1000看2000，他会拿麦克风这边喊吗？这支会到2000，会到3000。会吗？真正的主差跟差利会偷买，一直买啊，买到哪边？买到990，他再告诉你会看1000，那再通通倒给你们了，不是吗？所以要聪明一点。那还有第三个，你要限股操作，限股操作。你听完我今天的节目，你还是没有改的，你赶快去改
限股操作啦，不要像去年跟前年，哦，没被几盖喝呀啊，甚至工作都辞掉了，有没有？老板叫你说，你不要整天看股票好不好？你还呛你老板，我一天就赚一年了啦，怎样？啊，后来你辞职了，有没有？现在没工作啊，股票都输光光，很惨啊！不要这样搞啦。那我知道大家最近都不是很开心，其实今天只是开心一点点啦。那我不是要泼你冷水，你还是要有警觉性。不是今天涨了360点你就海阔天空了，投资朋友，你就通通解脱了是不是？不是啊，你要小心哦。今天涨360点还是要告诉你们，你要有纪律，你要降低部位。因为我不知道你是跟谁做，你自己做还是跟你老师做，我不知道。你若是自己做跟你老师做，小心一点了，乱买乱卖的小心一点了，你要纪律啊。啊，不然你来找我嘛，对不对？你找我最起码我是有一些准则的啊。那我知道最近大家还蛮爱一些莫名其妙的生技股又来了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，好，来看一下电脑。这档股票你们有没有印象啊？我说那时候重症很多的时候，重症四月份的时候，我讲完是有跌的哦。我讲完它是跌的哦，大概跌到300以下你没兴趣。那490、500你就非常非常火，哇塞！那500要听说上1000，哦，听说上1000哦，那你就慢慢看哦，看它会不会到1000哦。那请问，那为什么跌破300你不来啊？我不是跟你讲重症解药就是药华药，解药就是药华药。好，来，那你没有参与到药华药，对不对？我今天跟你分享这一档。哎，你们最近有确诊的，有拿到药的，但大部分都没有拿到药嘛，对不对？除非是你有符合这个条件的，你确诊你有拿到药的举手，几乎没有嘛。除非你是几岁啊？65还是70岁？我不知道。你好像超过那个几岁，他不是有那个药吗？你有看到那个药的成分吗？这一档，你要来拿哦，按赞就可以体验，好不好？爽不爽？爽快吧！看完节目按一个赞，哦 ，Line TGFB 随便你啦，我来电，我让你体验。但你千万不要等他又喷了一大段，你再问我可不可以买，你不要问我是490、500块药华药可不可以买，你300怎么买？你要相信我的300，那就算330涨停板嘛，隔一天好冲上去330，可不可以买？可以买啊。360嘞，可以买啊。你就算买360，今天都490啊。那这档股票就算明天涨停板还是可以买，明天涨停板都还是可以买。但它不会涨停啊，我推的股票啊，它不太会跳空涨停板啊。来看一下，药华药，300跟你讲啊，300你讲你买哦，你别跟哦，啊今天495了，对不对？不要再买了，我们宁可买新的嘛，买新的啊，你今天按赞就让你体验，按赞让你体验。那我先跟投资人分享一下哦，这个集团这一家公司，他们的集团。他们本身就是供银发族跟宠物保健。好，那你要仔细听哦。为什么我要跟你分享这一档股票？先看啊，看这个获利、营收跟获利都在这边哈。啊，先看一下获利了哈。他今年第一季哦，他第一季的获利就追到快去年的一半，去年一块，哦一块，再加上业外。竟然比去年的全年还要多呢，就是第一季再加上刚刚这两天才刚刚公告的业外 ，Q1 加业外就比去年还要多，但是它配息更厉害哦，配息又是去年的1.5倍，这种股票我很喜欢，
跟那个亚翔一样哈，就高配息的投资朋友，一定是有一定有重大利多啦，不然不可能赚一块的公司赔赚一块的公司配一块半啦，没有那么笨的啦，而且他还实施库藏股，实施库藏股4000张，那4000张的库藏股现在跟股价差不了多少啦，差不了多少。再让你看一下他的五月营收，五月营收为什么创历史新高？生技股很少营收是创新高的哦，你们现在看到所有很多很多营收都是看不到的，都是可能明年或者是今年哦，今年的第四季、今年的第三季才会拿到什么药证，对不对？你们都看得到营收吗？看不到。但是这一档是看得到营收的，我喜欢买看得到的营收。不好意思，啊，你会回答我说，老师看不到的更会飙，哦，那你赶快去哦，你赶快去买那个看不到的营收哦，你赶快去。我的习惯就是我要买，我是买眼见为凭的。那这档五月营收为什么会创历史新高？我先告诉你，跟我刚刚跟你讲的 COVID-19 必用的，那当然大部分人都没有拿到药了。你有拿到药的，其中有一颗，其中有一颗，这一家，还有更厉害的，还有更厉害，就是六月初，他拿到中国的药证，他拿到中国的药证。这个你们有听过吗？中国慢性病的这个阻塞疾病最主要的是什么？化痰剂。好，中国有一个比较不好的习惯，你们都知道吧？好像他们的痰特别多，不管走到哪里有没有，呸，有没有？中国就是有这种习惯。那因为老实说了哈，这个是很少人知道，因为很少人会去关心这种股票啊。你们打开电视机看到的生技股都是千篇一律啊，不是讲药华药，不然就是中天合一啦，我讲赶快的啦，我不玩影片啦。啊，我喜欢讲独门的啊，喜欢讲没有人知道的。那上一次你错过药华药，那你这次千万不能缺席啊！都跟你讲基本面，我讲，你们不喜欢听基本面，我讲给你听啊。而且它没什么动到啊，投资朋友，你光它的子公司最近喷了就快50%了，那它还在什么？还在什么？还在原地耶，投资朋友，那当然你要来啊。那今天啊，不啰嗦，按赞我就让你体验，或者是 LINE、TG、FB 电话登记的，通通可以体验。中场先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非凡商业台，财经第一台。每个数字的跳动都是金流，人生每一步都是投资决定。与非凡商业台并肩作战，才能看得更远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，全球新观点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，非凡新闻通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
股市现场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非凡商业台，台湾第一个财经。来帮你追踪一下股票，看一下亚翔，不错呢，拉回量缩，还是可以留意嘛，对不对？那包括三洋，三洋已经创新高了，东洋也创新高，昨天跟你讲的。光鼎也创新高，那当然低档区不要杀，不要再杀了啦哈，不要再杀了，汉讯不要再杀了，华勤不要再杀了，投资朋友，你有那些什么猩猩猴子的，先不要再杀了。好，投资朋友，能讲的我都会跟你们讲，这是我的个性。那也非常谢谢你们昨天有来的，哇，好多人来，为什么三变十二？把握一下，投资朋友，把握一下，三为什么会变十二？谢谢你们哦，非常谢谢你们有来的，真的赞嘞，骷髅赞的哈。那今天要送你们这一档股票。你们上次缺席那个耀华药的哦，这一次不要再缺席了。你上次缺席，你今天不要缺席，因为你今天只要按个赞，就让你体验整个包括整个营收、获利、基本面，通通跟你们分享了。你今天只要按完赞，就可以来立即体验。怎么体验？很简单，我们仍然是老规矩、老动作，把电话拨通就对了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